我邻居很坏，我比他更坏，老子就陪你玩阴的，我偏不报警，我非玩到你哭着求警察来救你不可。我从小混蛋，大学打架被开除，在家闲着，天天惹事，气得我爸妈血压飙升，决定拿出存款给我买了套二手房，让我搬出去住，眼不见心不烦。我是自由了，正琢磨找点乐子，对门邻居主动送上门来了。我发现我碰上了一家子王八蛋，这下我可乐坏了，正中下怀啊！我讲讲我是怎么王八蛋对王八蛋，把他们折腾疯了的。起先他家老往门口堆垃圾，好几天不扔，非得等楼道管理员上来，看不下去了，给他们拿走。一开始我懒得管，但周日早上我一开门，一股巨臭扑鼻，他家垃圾袋里也不知道放了啥，估计是些臭鸡蛋，我差点吐了，火儿蹭得上来了，哐哐敲他家门。开门的是女的，40多，保养的还行，就是一脸凶相，问我干嘛。我说你家垃圾太味儿了，能不能快扔了？他白眼一翻，说你嫌有味儿你就扔了，敲我门干啥？我一听，好家伙，是个茬子。我笑了笑，说行。我弯腰拿起那袋子垃圾，直接丢他们家里了。女的一声尖叫，随后就疯骂，说你个新搬来的是不想活了啊！紧接着他家男人也出来了，是个油腻胖子，呲着一口黄牙，一看我，二话不说回厨房拿了把菜刀出来，狠的我都快真怕了。我伸着脖子说，来，你朝这砍，不砍成2截你不是男人。他愣了一下，更加火冒三丈，猛举刀真相要砍我。可他老婆发现我也是个茬子了，赶紧往回拉他，还接着骂我。他的刀也在混乱中莫名其妙的没砍下来。我能吃这亏？我拿出积攒了20多年的功力跟他俩对骂，屎尿屁什么气的全上，挺着脖子往前凑。后来我家狗都出来了，冲他们叫。男的又把刀挥向我家狗，说要砍死这畜生。我抱着狗一起让他砍，后来把邻居惊动了，有人出来拉架，女的借着机会又狠骂了我一通，拉着男的回屋，砰的关上了门。临走前甩了句话，说兔崽子你等着，往后有你好日子过。我笑说好，您最好快点。随后我就被邻居3个大妈劝到了楼下。大妈们说，小伙子你真敢闹，他家是做地户，霸道惯了，咱这楼里没人敢惹，你之前的房主就是受不了他家欺负才卖了房子的。我更来气了，纳闷他家是干啥的。大妈说，男的开花鸟鱼虫店，女的卖服装，俩人估计都挺挣钱，咱楼门口停的那辆大越野就是他家的。我一看是辆丰田霸道，我说呢，谁天天开车堵楼门也没管的，感情是他家的，行，这下撞我手上有意思了。我跟大妈道了谢，装作不会再计较的样子离开了。但我已经打定主意，棋逢对手不容易，我非玩死他们。果然第二天他家变本加厉，也不知道是从哪搞了7、8包大垃圾，快把走廊堵死了。我记得昨天邻居大妈告诉我，不行就跟物业投诉，再不行就报警。可我心笑，投诉报警那是我作风，谁先干那是谁是孙子。我心一笑，你扔是吧？行，我也扔。我告诉你什么样的垃圾才真正能一击致命。我立马回家进厕所酝酿了一小会儿，在垃圾桶里拉了泡屎，拎出来袋口都没系，直接扔他家门口了。说实话，我都被自己这个创意惊到了，果然有竞争才有灵感。我真想敲门感谢他们，我都舍不得走了，回家等着听效果。也就10来分钟，他家门开了，一顿怒骂声爆起，肯定是看见我的黄金大礼包了，我在家乐坏了。他家开始疯狂踢我家门，我开了，这回是一家3口都出来了，他们儿子长得也他妈挺讨厌，臊眉搭眼，一看就欠抽。他见他爸妈骂我狗仗人势，竟然上来要抱我腿咬我，我一脚把他踢开，直接关上了门。他们仨在门外哐哐砸，骂我狗娘养的，骂我没素质，孩子也哇哇哭，肯定是跟大人学的。我一概不搭理，砸吧，我门结实，砸不坏我就不开，我气死你们！这一家的德行我算明白了，一般人确实不敢惹他们，我都为我这个屋的前主人窝囊。闹了有10来分钟，还把物业喊上来了，他们顿时化身素质中产夫妇，控诉我扔屎，说我踢孩子，说我8成是个杀人犯，说自己不就是放了点垃圾吗？还责怪物业不及时给他们丢掉，简直了，站上道德制高点了。物业被他们闹得没辙，也只能敲我门。我在家开了电视，不理会。后来门外又吵嚷快半小时才平息了。我抱着狗回看了2集，狂飙，才出了门，发现门口已经收拾得焕然一新，垃圾和屎都没了，肯定是物业给收拾的。我看这么干净还不适应，挺期待他们明天继续扔的。我可天天得上厕所，但要充足。但接下来2天门口都没垃圾，我估计是他俩发现碰上硬茬，暂时鸣金收兵了。我却怅然若失，但我知道真正的战斗才刚刚开始，因为碰见恶人不能静观其变，一定要主动出击，先发制人，比恶人更恶，才能真正征服他们。我正想干点啥呢，机会立即出现了。我不得不感叹，他们一家真是好邻居。最早他家门口总放着几双常穿的鞋，可自从不放垃圾后，鞋越来越多，可能之前自己也嫌脏，
现在倒好，男的女的小的是连平时不穿的鞋都放出来了，有时候他儿子乱踢鞋，直接丢到了我家门口。我真是开心了，搜淘宝加商家小号买了屏风养1号，顾名思义，谁粘着谁痒痒，专门整人用的。货到后，我趁夜出去，挨个鞋倒进去，回家期待了一夜，恨不能马上天亮看他们穿鞋。但我半夜才睡着，朦胧中被砸门声吵醒，我揉着睡眼开门，顿时乐了。对门女的一边弯腰挠脚，一边拎着鞋，问我是不是往她家鞋里倒羊羊粉了。我看她脚都被抓红了，没憋住笑。那女的一听，开始撒泼，说我黑心烂肺，他们都不跟我计较之前的事了，我竟还不要脸的跟他们过不去，碰见我这种邻居真是倒了霉了，咒我个狠啊！我这回是真听气了，妈的，前几天骂我的仇还没报痛快呢，我盯着他那张撒泼作死的脸，直接扬起手，狠狠一巴掌抽了上去，我爽呆了。打女人不是好汉所为，可老子是无赖啊！他也惊呆了，倒地上半天没缓过神来，都忘了挠脚。我见状落井下石，冲屋里吹了声口哨，刀哥出来咬他。我家狗飞奔而出，无耻的扑向那女的，她总算回过了神，爬起来嚎叫着窜回了家，把门拽上就响起了嚎丧声，一边骂着我妈，一边大叫我欺负人。我家狗刀哥智商很高，没咬他，我摸摸他头，他摇了摇尾巴，我们关门进了屋。可随后我家门就开始被砸，是她老公大嚷着要废了我。好啊，原来这孙子刚才在家，你说你怎么叫个女人出来抛头露面呢？我笑着跟刀哥在沙发上玩，任外头响声震天就是不开。但没想到他们报警了。10分钟后，警察在外面好顿叫，我才开了门。她老公红着眼就要揍我，那女被我抽得半边脸也红了，警察赶紧拦住了他们。我冷笑着说，干嘛？你打我一下得赔多少钱知道吗？那男的叫骂着说，你打我老婆我就弄死你。女的也痛哭流涕，痛不欲生，跟警察说自己现在有点头晕，可能是打出脑震荡来了。王思聪打人不是赔了200多万吗？他得把他家房子赔给我。我心笑，真是狮子大开口，那么贵，要不你打我一下得了。可警察勒令他们不准动，他们就还真不动了，我挺失望。警察问我是不是打人了，我坚定地说没有。那两口子又急了，说我睁着眼说瞎话。我反问说有什么证据证明我打了？没错，没证据啊，这里也没监控，也没见证者的，警察也没辙。我又说，警察同志，你们去打听打听，这两口子平时是什么东西，说不定是她老公打了她，俩人一合计来赖我呢。那女的说，咱们去验 DNA， 你手掌打过我的脸，我脸上肯定有你 DNA， 能证明是你打的。我笑着说，你看电视看的不少啊。我问警察，他说的成立吗？警察说理论上是的。我突然笑了，说姐姐你咋这样呢？别闹，我可是良家少男。他两口子一听都炸了，警察也皱了眉，看明白我们这是无赖对无赖了。她和她老公说我满嘴喷粪，但警察没理这茬，强调说她这种情况做基因检测需要自费，并且很贵，要他们考虑考虑。我立马补充，你做了也没用啊，没法证明我打过你。这两口子一听气炸了，恨不得撒泼打滚咬死我。警察根本不吃这一套，我更不吃。最后邻居们出来之后，你一言我一语劝着，还有人对警察耳语。警察管这一片久了，也了解他家是什么人，最后当场调解，各回各家。他们闹得没趣，吃了哑巴亏，摔门回屋了。男的最后恶狠狠地跟我说，行，从今天起你别想有好日子过，我好怕怕啊。我嬉皮笑脸地把警察送走，他们临走前警告我以后少惹麻烦，我点头不迭。我回家后一边摸着狗一边反思，我这次动手是让矛盾升级了，这两口子要真有点骨气，接下来恐怕要闹大的了。我他妈好期待啊，但是一连3天都没动静。周六晚上我出门遛狗，刚到楼下，我家刀哥在路边发现了几节火腿肠，要去吃，可我给拉住了，我怕是过期的，吃坏了肚子。奇怪的是，这一路上有好几节火腿肠，刀哥要吃我都没让，溜了一圈，回到楼下发现一群人围在那，我挤进去才知道是3楼一个狗友在抱着他的狗哭，狗躺在他怀里死了。我忙问怎么回事，他伤心地说狗狗吃了火腿肠出的事，里头8成有毒。我一愣，然后大伙就报警了。经过一番折腾，发现那些火腿肠上都沾了农药，显然是故意有人丢在这里的。警调监控发现，丢火腿肠的是我对门家那个上小学的坏儿子。我全明白了，这小子知道我天天遛狗，是要把我家刀哥毒死，报复我。他妈的，太狠了！为了毒死我家狗，也不管别人家的狗会不会跟着遭殃。但警察上门后，又实在拿这个孩子没辙，我对门两口子就咬死了，说小孩调皮，况且毒死条狗还真不至于咋的。警察只能批评教育了一番，空手而归。3楼的女狗友又气又悲，可她不敢惹我对门一家，忍气吞声找地儿埋了狗，自认倒霉。可她自认倒霉，我不能，这分明是冲我来的。好啊，你们让孩子出马，想毒死我家狗，又觉得没法治他，对吧？我这人还就是小人惯了，就爱对妇女和孩子下手，既然你们都狠到要狗命的份上了，别怪我下手黑。我当晚就打听到了对门孩子的小学，也问到了，
这小子仗着家里有点钱，在年级也是一霸，抢零食抢同学零花钱的事没少干，动不动还欺负女生。据说因为不让抄作业，还狠狠掐过班里一学习好的女孩的脸。女孩父母找到学校，他把他爸妈叫来跟人家吵，人家一看他家这样，就知难而退了。反正这小子跟他爹妈一个德行，称王称霸，动不动就威胁同学，说信不信让我爸开大霸道压死你。真是有其父母必有其子，我太爱收拾这样的孩子了。我找了我那些不务正业的哥们儿，大痞子找小痞子，还真联系上了他们学校初中部的几个不良少年。我每人给了500块，就一个要求，把那死孩子给我天天揍，揍到他不敢上学为止。当晚我就在楼下边遛狗边等，果不其然，那孩子哭着回来的，脸肿了，被扇的，这都我出的主意，朝着一边脸给我扇，扇肿了算。他路过我的时候，我冷漠而深邃地盯着他，他看了我一眼，撒腿上了楼。我跟上去，没多久就听他家传出了骂街声，他妈在给老师打电话，说孩子被校园暴力了，学校不给个说法。这事儿没完，我可乐坏了。接下来1个周，我让初中部那几个不良少年轮着班去揍，每人揍1天，互不牵连，最多罚罚站。这个周可有趣极了，对门孩子天天一身伤的往家走，周2是鼻子破了，周3是眼睛黑了，周4耳根子被人拧肿了。几天下来，往日威风全无，见人就躲。对门2口子没少去学校闹，可毫无成效，最后实在没招，看离寒假还有半个月，直接给孩子请假休学了。我可真觉得痛快，让你丫想毒死我狗，我还整不了你个小兔崽子了。我又给不良少年们一人发了200，算是奖励，有机会再合作。接下来几天，对门暂时没憋出什么坏屁来，过了几天消停日子。可突然有天晚上9点，对门男的哐哐又砸我门，我打开了，一直用手机对着他说：“你可别动手啊，动手我全记下来，你家车都得抵给我。”他恶狠狠地说：“你少来这套，老子打听清楚了，揍我儿子的那几个小流氓都是你雇的，你他妈还算个爷们吗？有种别欺负孩子，跟我当面锣对面鼓的干。”我心笑了，这事儿我可死不承认，毕竟我给那几个不良少年都是发的现金，你也没证据啊，我太谨慎了。我一脸懵逼地说：“听不懂你在说什么。”他当然了解我了，肯定不信，一个劲挥着拳头要我像个爷们儿跟他干。我看他那蠢样实在无聊，把门一关，死不认账。他气疯了，也不知道跟哪学的，想了个阴招治我，不知从哪弄了台音响，就摆他家门口，大晚上的对着我家开始放音乐，噪音攻击。我真笑了，有一种黔驴技穷的气质。我按兵不动，他连放了3小时，楼上楼下都被吵得出来抱怨，但没人敢敲他家门。我也觉得吵，可时间不到，我不能动。你听听他放的这是什么音乐吧？什么最炫民族风啊，小苹果啊，又吵又没品味。我一直憋到夜里2点，他家估计是想睡了，出来把音响停了。好，接下来该我登场了。我进音乐坛20年，今天就教教你什么样的音乐才是真正最有力量、最有冲击力的。我拿出了我那个森海塞尔的低音炮，门也不用开，因为我家门的猫眼是活的，拉开直接是一个很小的窗口，能跟外面人对话。我拉开了，找宽胶带把低音炮绑上去，按键播放，一曲哀乐恢宏浩瀚、悲情四溢的响起。别看低音炮体型小，劲儿可大的要命。哀乐响起的那一刻，我都被感染了，心里涌动着一股10里长街送总理的悲痛。凌晨2点的楼道被我这曲子炸了，我对门2口子首先冲了出来，对我家砸门又狂骂，竟然还控诉我扰民，说我是个垃圾。我真笑了，反正我也不困，我戴上耳机看，狂飙，两耳不闻窗外事。也不知道外面闹腾了多久，后来我不知不觉睡着了。第2天起来，哀乐依然在响，而我听到最炫民族风也在响。好家伙，他家这次竟然没报警，选择了当面锣对面鼓跟我干，有种啊！我出了门，楼里其他邻居见到我，眼神怪异。我知道我对不起他们，但这不是勇斗恶人的特殊时期吗？你们不出力就受点委屈吧。我放的哀乐和对面的广场舞曲来回循环干了1天，一边大悲一边大喜，整个楼被闹得鸡犬不宁。说实话我也嫌吵，我索性拉了个接线板，给低音炮充上电，让它24小时不间断，而后骑上我的钱江大摩托回了我爸妈家避风头。我也不知道接下来2天我们楼是怎么过的，反正直到第3天，警察才弄到我手机号，给我打了电话，勒令我回去把哀乐关了。我这才懒洋洋回了家，警察就在门口等我。我对门的音响已经撤了，我才知道报警的不是别人，正是他家，说我扰民。我没觉得生气，心情大悦，他们这是再一次败下阵来了。就这还横行霸道呢，玩黑的玩得一点不讲究啊！你说你家报了几次警了？我跟警察说了大概，警察也早知道是对门挑的事，还恶人先告状，只能再三警告我，往后坚决不许胡闹。我下了保证，他们走了。对门从头到尾就没露面，我估计他们自己也嫌丢人啊。但问题是，怎么开始装良民，当缩头乌龟了？那好，我把你这龟的头逼出来，非像你说的，让你继续跟我当面锣对面鼓不可。其实放音乐这事儿给了我灵感，警察没走多久，
我就想了一招更恶毒的。对门男的不是卖花鸟鱼虫的吗？店里肯定有鸟。鸟这东西，我小时候见我爷爷玩过，除了品相，就属叫声最稀罕，叫得越好听，价格越贵。什么百灵啊、云雀啊、画眉啊，我听过，确实声如天籁。可这正是我想使坏的地方。我把家里以前的小米音响找了出来，手机下载了一堆鸟的脏口音频，连蓝牙试了试，能用。所谓脏口，就是类似于乌鸦那种嘎嘎嘎的叫声，或者是一些乱七八糟的野鸟发出的不和谐鸣叫。一般来说，那些画眉、云雀、百灵什么的，一旦听了脏口，准跟着学，学了准改不回来，这身价立马就没了，跌得极惨。所以养鸟的人最怕自己的鸟学脏口。我就准备拎着这音响去他们店里逛逛，非给鸭把鸟都玩废了不可。我一早骑着摩托车尾随对门男的走了，没费啥功夫，在花鸟鱼虫市场找到了店。好家伙，还挺大，从规模看怎么也有点七行霸市的意思。我守在店外角落里，到中午，男的出去了，店里剩下2个服务员，我揣着音响走进去，服务员也累了，没太搭理我。我溜达了一圈，看这店里鸟真多，竟是会叫的，光画眉就7、8种，全店至少30-40只好鸟。我找了个监控死角，朝盆景摆得最密集的地方，把小米音响悄悄丢了进去，而后就出了店。我打开手机，通过蓝牙播放脏口，音响调到最大音量，瞬间店里就跟进了群老鸨一样，嘎嘎嘎喳喳喳的声音起了。那些画眉、百灵什么的，也就一会儿功夫吧，全跟着学上了，嘎嘎叉叉叫个没完，就跟店主死了，大家一起嚎丧似的。店员直接懵了，像是要捂住鸟的嘴，手忙脚乱的到处找音源，噼里啪啦打碎了好几个花盆。可现在所有鸟都在叫，他们哪找得着啊？有10几分钟，我知道这店里的鸟基本全废了。这时候我家对门那男的也赶了回来，一进店听见那些声音，急疯了，气急败坏的骂，估计恨不得把这些鸟都掐死。我躲在店外乐疯了，手机往兜里一装，走了。今天他店里得亏几万块，爽死我了。这些鸟他总不能炖了吃，估计全得放生。哎，我还做了件好事呢，真不习惯。当晚我们又被砸了，我真是够了，除了砸门啥也不行。我开门见他们夫妻俩站门口，男的咬牙切齿，左手拿着我的小米音响，右手拿着手机，说他调监控了，是我进了店，这音响肯定是我的，说你小子真硬啊，老子这一下赔了几万块，你知道吗？我说关我屁事，监控拍下来了吗？有本事你报警，我一没打人，二没毁物，警察来了也不没辙啊。我说完后就打开手机摄像头，他已经暴怒，我说你今天敢打我，我让你再赔几万块，信不信？他老婆指着我鼻子骂，说小兔崽子，我们2口子在这小区多少年了，还没碰到敢惹我们的人，你跟我家斗，纯属作死，老娘非让你祖宗18代都后悔不可。我看他那一脸凶相，甩了句行，我巴不得和你们继续斗呢，咱继续，就关了门。他俩在外面又骂了一通，发泄够了才告一段落。我真想知道，走着瞧，瞧啥？你总不敢点火烧我家房子吧？可第二天一早我就知道了，我要骑摩托出去呢，刚到地库，发现我这辆3万多的摩托车，大灯被砸了，轮胎也被割破了，牌照也不知道被丢哪了。我真想笑，是对门干的无疑了，扎车胎砸玻璃，这点出息吧？我都懒得去掉监控，车胎加灯也就几千块的事，我真有点替他们委屈。我毁了他几万的生意，他搜肠刮肚才能报复我几千，老天不公啊！那就让不公继续吧。他这是又给我提供了灵感，我必须好好给他上一课，什么才叫真的毁车？他不是有辆霸道吗？我要直接给你玩废了。我准备了包白糖，一个扳手，跟哥们借了辆车，天天跟着对门男的，跟了3天，总算这孙子去了个一看就不怎么正经的足疗店，那附近没停车点，他开了将近100米，找了个犄角旮旯停下了，鬼鬼祟祟进了店，肯定是去嫖的。不过我没工夫管这事儿，我拎着白糖和扳手就下了车，到了霸道旁边，看周围没人，迅速撬开他车前盖，拧开发动机开口，直接把白糖倒了进去。这玩意儿有多厉害，一般人可能不知道，白糖一遇热就融化，一融化就随着发动机的启动，把整个发动机都堵了，而且牢牢的凝固在上面，清不掉，发动机直接报废。最关键的是，保险公司不赔，这一台发动机顶大半个车钱了。这招是我一个干小额贷款的哥们儿讲给我的，没想到今天用上了。我让他砸我车，我非让你知道什么叫百倍奉还。干完后，我关上车前盖，抹黑上了我那辆车。过了2个多小时吧，这孙子出来了，发动起车也就走了180米，机前盖开始冒黑烟，发出奇怪的声音，车停了。他一脸疑惑的下来，检查后原地气急败坏，我在车里都乐疯了，驾车飞快离去。小子，跟大爷学着点吧，我相信他肯定一琢磨就是我干的，我真受够他砸门了。当晚又回了我爸妈家，我脑子里一直想着他把车送修理厂，修车的告诉他没辙，保险公司也不赔。他听到必须换个新发动机后，必将愤怒而崩溃，我都乐出声了。过了3天我才回去，却发现家里门上也没新脚印。我在家等了1天，对门也没来闹，这咋
认怂了。但我冥冥中觉得不对头，这是暴风雨来前的平静，没人能对这个规模的仇恨释怀，他们肯定憋大招呢。我太兴奋了，看来更激烈的战斗要开始了。以我多年斗争经验看，那么贵的车被毁，对方必须干我本人了。我得未雨绸缪。我冷静地给我那些混子朋友打了几个电话。接下来3天，我生活如常，该去哪去哪。就在周3晚上10点，我正拎着水果往回走，刚进胡同，身后一团黑影出现。我对门那死胖子终于来了，正如我所料，带着一群5大3粗的人把我堵了。我故作慌乱，他上来就给了我一巴掌，他妈的还挺疼。我庄良明捂着脸问：你打我干啥？他掏出棍子，恶狠狠地说：你他妈毁我店，还毁我车，我发动机里里外外全废了，换一个的钱够买你命了。今天不把你小兔崽子的2条腿都打折了，我就不是人。我还装傻，说可大哥是你先砸的我摩托车吧？我以牙还牙也不过分啊。他一听快气死了，说你他妈破摩托值几个屁钱，我砸你摩托你就砸我车啊。我说大哥，这个事儿不是钱不钱的，你砸我摩托是因为我没车，我要有车你肯定也会砸的，对吧？再说我毁你车不也是因为你没摩托吗？他被我气死了，说你他妈少给我啰嗦，兄弟们给我打，这没监控也没人来，往死里打。那几个壮汉抄着棍子就上来了，我真下了一身汗，还好我动作稳准狠，从兜里掏出已经捂了3天的防狼喷雾，对着他们一顿猛喷，他们棍子还没来得及挥呢，眼睛全被辣得睁不开了。这玩意儿我领教过，刺激到眼球，疼得你瞬间丧失格斗能力，几秒钟功夫他们全都呜嗷乱叫，趴地上了。我咧嘴笑笑，冲远处吹了声口哨，路口呼呼啦啦涌进来20多个人，全是我从小一起光屁股长大的哥们儿。我特地嘱咐他们赤手空拳来，免得留下把柄，但这不影响我们发挥，大家一拥而上，把地上那些壮汉猛一顿踹，连续踹了5分钟，估计肋骨都踹断了好几根。我对门鼻青脸肿的开始求饶，我见差不多了，朝着他屁股上狠踹一脚，告诉哥儿几个收兵，速度撤退。随后我们就各回个家，各避风头，免得被人一锅端了，这是我们从小的惯用伎俩。说真的，虽然我们没有留下证据，但我真担心警察找上门，毕竟要是顺藤摸瓜往死里审，还是有点危险的。我足足等了2小时，还是没动静。我慢慢确定，他们必然不敢报警了，因为是他们堵人在先，只不过后来被黑吃黑了。可我没想到，他们家在经过我这么多次摧残后，已经忘了自己本性了，真把自己当长期受恶霸欺负的苦命人了。夜里12点多，他老婆忽然在小区业主群里贴出了他的惨照，在医院，2只胳膊绑着绷带，头破血流，然后在群里了一下我，发了一篇又臭又长的小作文，控诉我恶灵欺负人，待人偷袭她善良本分的老公。他说的声泪俱下，感人肺腑，要联合全小区控诉我，还别有心机的配了一张他儿子搂着断臂残躯的爸爸泪眼汪汪舐犊情深的照片。还别说，挺有效果，群里颇有一些不了解他家的邻居跟着声援，你一句我一句谴责我。我没回应，我想他多半以为我在组织材料反击，但那就不是我了。我是谁啊？比无赖更无赖的人啊！等大家说的差不多，我终于现身，对那个女的就撂了一句话：你信不信？你再敢放一句屁，我连同你儿子和你，把你们一家全弄死！我这句话一出，是何等震撼！群里没动静了，那些帮腔的热心邻居仿佛透过我的文字，看清了我杀人不眨眼的黑社会老大的身份。我真有种一言九鼎的快乐感，并且让我意外的是，突然有个我们这栋楼的人站出来说了句：我邻居是恶人先告状，他们家特别可恶，闹得全楼不得安生。紧接着应援声渐渐起了，我们楼里那些被他家欺负的人就像有了撑腰的似的，纷纷出来指责他们，舆论向我这边倒来。我躺在沙发上笑看风云，大家叽叽喳喳过后，真相已然大白。当然了，也确实没人夸我，但我已经挺满意的了。可没想到我对门一家竟还会垂死挣扎，拍了个极荒唐的视频发到群里，他们夫妻俩拉上儿子，在医院现场录的，面色坚定，气场悲凉，说要跟我这个恶霸斗争到底，绝对不能让坏人得逞，相信公道自在人心，老天保佑好人，惩恶扬善，巴拉巴拉的。临了，他们儿子还对着镜头吐了口痰，我真乐坏了，这一家子神经了吧？但这种团结的力量还真有点感染了我。那一刻，他们3个人浑然一体，就像一座坚不可摧的堡垒，大大的震撼了我这个黑恶势力。那好，你们团结是吧？我心里一笑，那么老子就拆散你们2口子，我让你拿团结压我。俗话说，恶人自有恶人磨，我承认，我就是后面那个恶人，我非要让这些闲着没事当恶人欺软怕硬的人后他娘的8辈子回不可。我预感，这是我对他们家最后的总攻了。当晚，我联系了2个人，一个是我姐们儿，一个是我哥们儿，都是发小。姐们儿是个豪放女，家里不差钱，也不服管，初中就开始抽烟喝酒混社会，好过的男的没有1000也有800了。后来去美国留学，还谈了不少老外，在他脑子里压根儿一点封建思想没残留。用他自己的话说，只要摆正心态，
谁占谁便宜还不一定呢。哥们儿家境差点，但人长得特帅，有多帅呢？就跟胡歌和某凡合体了似的，走到哪都金光闪闪，迷倒一片姑娘。而且人物经历相当丰富，高中打完老师就离家出走了，这许多年来什么都干过。说实话我都不羡慕，但唯独一条让人敬仰，他在杭州会所当过3年男招待。我迅速制定了战术，我姐们搞定我对门男的，我哥们搞定我对门女的，最后找个合适的地方，带着他们夫妻2人胜利会师，让他们互相捉奸，反目成仇，分崩离析。从第2天起，我姐们就去男的店里买花了，打扮得特清纯。平时她可都是黑丝包臀裙，嘴上吊着烟卷，但我估计这种中年油腻男未必喜欢这调调，就让她穿了身日本学生制服，还扎了马尾辫。我姐们到店后，那个眼界不知道的真以为这孩子是高中没毕业，平时听个有色笑话都会脸红的那种乖乖女呢。她借故跟我对门男的搭上了话，就这养花的问题各种问，那男的答得全面而准确，尽显渊博。我姐妹儿就瞪着一双水汪汪的大眼睛，满脸崇拜，最后怯生生的要了微信，说了声谢谢哥哥，落荒而逃。就这白月光场景，能让那男的3天不知肉味，回味无穷。而果然也就1个周，我姐妹儿有一搭没一搭跟他聊天，又去了店里2次，选了2盆花。第2次去的时候，男的直接送了盆上等蝴蝶兰，我姐妹儿说他骑着电动车拿不了，那男的开着辆新买的2手车，直接给送家里去了。我姐妹儿别有心计的让他进了家门，男的这才发现这姑娘还是个大家闺秀，更是喜欢的要命要命的，再加上我姐妹儿矜持的勾搭了一下，他差点就熊抱上去了。我姐妹儿故意脸红着推开了他，说害羞，拒之门外。我估计那男的魂儿都留我姐妹家了。我姐妹说随时的事儿就等我发号施令了。我说委屈你了。我姐妹说其实这人对我还不错，就是长得恶心点，哎，谁让咱是哥们儿呢？我感恩戴德。我哥们儿那边进展的就慢点了。对门女的虽然长得凶，但家境优渥，保养的不错，还算有点姿色。不过我哥们儿叱咤夜场那么多年，不在乎这个，关键是那女的有点保守。她在商贸城开服装店，我哥们儿去了几次，都说是给女朋友买衣服。那女的吧，初见我哥们儿，眼神确实有点变，毕竟我哥们儿太帅了。可随后不论我哥们儿怎么出言撩拨，她不进反退，就是不上钩。这一点我还对她有点肃然起敬了。可是你老公那么色，你知道吗？你为他瞎手什么呢？我哥们儿1周去了有3趟，他虽然不上钩，但也熟了，还夸我哥们儿对女朋友好，俩人倒是有点老朋友的意思了。周末我哥们儿又撩拨了他一通，还是不为所动，没招儿，来找我商量怎么办。我沉思片刻，首先你这么帅，他对你也不反感，那说明多多少少是有点好感了。不上钩，最多是心门没打开，咱得想办法撬开他心门。我说你这样，女的都有嫉妒心，咱就从这入手。你下周带个漂亮妞过去，当他面卿卿我我，看他吃不吃醋。周一，我哥们儿带着个娇滴滴的小美女去了，说这就他女朋友，俩人卿卿我我，恨不能在店里发生点什么。我对门那女的看了，果然心里不适了，脸上都没那么热情了。人就是这样，有时候你根本控制不了你的思想，感性为王。我哥们儿说那天他甚至有点冷冰冰的。我说那就快了，咱不怕他情绪变差，咱怕的是他没情绪，有情绪那就是有情，有情早晚能上钩。又过了几天，周五晚上，我哥们儿突然给我发了个微信，说我在广州搞定了。我乐得从沙发上跳起来，回复咋回事？咋突然跑出那大几百公里了？我哥们儿给我发了通文字，还发了个视频，我看的真是心花怒放。原来这女的周五去广州进货，我哥们儿听说了，当晚就飞了过去，跟她来了个街头偶遇，完事儿就自然一起吃了饭，你一杯我一杯的，他相遇故知，喝了起来，最后当然就喝醉了。醉了以后，所有事自然就水到渠成了。我哈哈大笑，奶奶的，大功告成！我给我哥们儿转过去了飞机票钱，他没收，说这点小事算个啥啊？2天后他们回来了。第2天我哥们儿来找我，真是视死如虎啊！昨天中午一回来，我还没喘口气儿呢，他进店就拉上了卷帘门，我们弹冠相庆，现在是万事俱备，只欠东风了。这个周末开始最后的大反攻，时间一晃而过，这期间我姐们又钓了那男的几次，对他言听计从。我姐们提前安在家里的摄像头，把这一切都录下来了。周六下午，我哥们儿如约跟对门女的幽会，我跟在后面全程跟拍。我去业主群加了对门男人的微信，过了10几分钟吧，我把视频发给了对门男的，并附上具体地址。他肯定当场炸了。我没多久看他开着2手车来了，还带着俩人，怒发冲冠，一路找进门撞进去，狂骂狠揍。那几个壮汉也要去揍我哥们儿，我哥们儿能吃亏。故技重施，抓起早就藏好的防狼喷雾，喷了他们的稀里哗啦。紧随其后，我姐们远远的来了，身后还带着俩警察。我也没多说，带他们上了楼。警察进屋，一见这满屋狼藉，立即明白了，但家事不归他管。他从地上拎起了我对门那男的，让他洗了洗眼，郑重地说：“
你涉嫌入室暴力刑事案件，现在要逮捕你。”那男的捂着眼睛，根本睁不开，但整个人都懵了。那女的听了也一脸懵逼。我姐们故意气她，把视频放给她看，这下她也疯了，扑上来就撕她老公。整个房间再次陷入了疯狂的混乱之中。我倚靠在门上，幸灾乐祸，这一家王八蛋算是彻底被我毁了。3天之后，我姐们跟公安局承认了错误，这是她恶作剧，她那天是没想开，现在想开了，想原谅那男的。男的许久才被放出来，而我一直在家里等着。我知道这夫妻2人已经势同水火，一见面非往死里掐不可。果然，对面门响了一下，是男的回去了，而后就响起了乒乒乓乓砸碗的声音，还有那熊孩子在跟着狂哭，最后动静越来越大，肯定是把电视、茶几、家具全砸了。我们全楼的人已经不怕他们了，都出来围着看。砸了大概有2个多小时，男的黑着脸出了门，脸上被抓得一道一道的，全是血。女则跪坐在家里，抱着孩子，孤儿寡母，披头散发，鼻青脸肿，可怜的让我们所有人都不忍再看。1个月后，他们灰不溜秋的搬走了，我们小区的人再也没见到过他们。